我看大家新给我起了个名字，最富情绪价值吃播，真的吗？真的吗？今天最后一口。上妆了。听说都想看我大口吃肉，今天给你们搞一个我们延边特色，就爱用菜包各种各样的肉啊、饭啊、大饭包啊什么的。今天就给你们搞个菜包肉吃，怎么样？3味菜包肉套餐，这2到3个人吃都可以。那我先来个这个，主食2选1，拌面和玉米饼。你要拌面，这是一份。我再加份肉吧，火辣八爪鱼菜包肉怎么样？哦，加真加。我很多时候拍视频都是，他可能以为我在拍视频是就为了效果，然后每次他走了之后都会回头，你是真加吗？这2口吃完了，1筷子、2筷子、3筷子。好嘞，谢谢。来，先给你们介绍一下，3味包肉就是蒜香、原味、辣酱和小葱丝儿。五花肉它能不好吃吗？肉稍微带点甜口，这个就是原味卤的肉，稍微带着那么点酱油味儿。辣酱够味儿，我们那边朝鲜族磨细的那个辣椒面那个香味儿，火辣八爪很精品啊，就是很瘦。怎么样？尝完一口，这个高级，吃肉不吃蒜，香味儿少一半。大白菜、小萝卜和葱段，这有点多吧？哎呦呵！哎呦我天，非得一口闷了吗？你这一口闷特别爽哇！这种快乐真的是吃其他东西能吃不到的。大八爪打底，葱丝、五花肉来一铲，大白菜、蒜，这个更大了，兜不住了怎么办？香死了！来个苏子叶的啊，八爪上来就有点多，来一铲，哇，大白菜、小萝卜。天呀，太香了，都忘了生图给你们咬开看一看。酥的包肉跟生菜完全不一样，独特的一种香。我小时候我们这边两边我奶奶平房大门口种的全是苏子叶，卷完生菜，卷完苏子叶，再给你们来个新的卷啊！当当，1票2票，哎呦抱不上，兜住我！当当，来个白菜焗五花肉。上妆了，这是你们最想看的大口吃肉。我最近经常看评论区啊，大家经常问慧慧为什么吃饭嘴唇不掉色，或者为什么吃火锅穿白衣服为什么绷不上油点子。但是我看很多姐妹们问的最多的问题就是慧慧每天吃这么多大肉，吃这么油腻，皮肤为什么还这么好？其实我日常啊最主要做的就是专注在护肤上下手，主要就是这个当当珀莱雅双抗精华。你们都知道我的，我是不仅油腻吃的多，而且我还经常熬夜，可以说对皮肤不好的我真的全占了。之前我的脸啊就很容易出油，然后发黄粗糙，也是做了一些功课，然后才每天坚持用这个精华。它是主打抗氧抗糖、改善黄气、提亮肤色的，很好推开，特别清爽好吸收。我是坚持每天早晚都在用，明显感觉回到了妈生好素颜的样子。大家也可以去搜搜看，了解一下，可以和我一样，趁着双11多存点。买，搞！先吃饭，我要这样吃。来。各有各的爽，这样就是满足，大满足。再来一铲，哇！哎呀，你说这小八爪，你得这么吃，感觉扣个饭啊！可不咋的。来，叫个米饭，来2份米，一个扣进去，一个包个大饭包吃来呀。行。加2份米饭。你听见了吗？他说又加了。大年糕，咕吱咕吱咕吱了。它这个酱没有很咸，这你可以喝汤那种。谢谢。他很自然把另一碗放到我面前。是我家那种2米饭。哇，老舒服，老带劲，老得劲了。我前2天看评论区，我看大家先给我起了个名字，叫最富情绪价值吃播。真的吗？真的吗？
很不错了。今天科一没有带我们自己的辣白菜，他们这辣白菜也还不错。啊，真是实力的时候了啊！哎呀，包上去吧，你多让多累。这然后吐了完了，累啥呀？就跟今天那种半冷面的味儿，味儿很正。哎呀，一顿你不吃点米面，你吃再多肉都感觉不够意思。这小葱味儿太够了，哇！干干净净。此时的五花肉起到了一个蹭盘子的作用，来吧，走你！我跟你们说个秘密啊，我很小的时候，我不喜欢吃米。我以为你很小的时候卖过饭包，什么秘密这是？一开始我妈骗我吃米饭，就用生菜叶包各种各样的东西来米饭给我吃，然后我就拿那个水泡米饭那样吃。后来，有一天我突然发现菜摊泡米，哇，菜摊泡米怎么那么好吃？然后我才开始爱上吃米饭。哎呦，来吧，走你呀！包肉酱、蒜片儿，是4也起到了个补丁的作用。嘿，这什么玩意儿啊？这是。我说吃保鲜膜吧。你别让我口这种肉。太好吃了！最后一口，今日份扣饭，当当，真没声儿。看，我给你们听听啊。别了吧！哎呀，这是我们朝鲜族特色的味儿了啊！我还有最后一个叶，这是我今天的精品中的精品。来，姐妹们，今天最后一口，这是今天最小的一口。今日份光盘。